第三天，憂傷痛悔嘅心。詩篇51篇1至12節。神啊，求你按着你的慈愛恩待我，照着你豐盛的憐憫，塗抹我的過犯。求你徹底洗淨我的罪孽，潔除我的罪，因為我知道我的過犯，我的罪常在我面前。我得罪了你，唯獨得罪你。我行了你眼中看為惡的事，因此你宣判的時候顯為公義，你審判的時候顯為清正。看啊，我是在罪孽裏生的，我母親在罪中懷了我。看啊，你喜愛的是內心的誠實，在我內心的隱密處，你使我得智慧。求你用牛膝草潔淨我，我就乾淨；求你洗淨我，我就比雪更白。求你使我聽見歡喜快樂的聲音，使你所壓傷的骨頭可以歡呼。求你掩面不看我的罪惡，求你塗抹我一切罪孽。神啊，求你為我造一顆清潔的心，求你使我裏面重新有堅定的靈。不要把我從你面前丟棄，不要從我身上收回你的聖靈。求你使我重新得你救恩的喜樂，重新有樂意的靈支持我。主啊，唔好遠離我，因為我係個罪人。求你憐憫我，唔好令我對自己嘅罪盲目，亦都唔會因為罪而使我陷入絕望。憑住你堅定嘅愛，重新建立我嘅心，住喺我嘅裏面，使我重新得到生命。阿門。